好，另外大年初四再来看到新城乡长何礼台率领着清洁队员们先祭祀，来祈求开工平安。新城乡长何礼台也致赠了红包给清洁队员，也鼓励队员们提起精神，赶快把累积的垃圾量清运干净。2月13号为农历正月初四，新城乡公所清洁队在上午8:30，由乡长何礼台亲自带领清洁队长张玉耀以及全体队员们进行开工祈福，之后出发收运垃圾以及回收。农历春节连续假期到2月14号，除夕白天清运全部垃圾之后，经过除夕夜以及初一到初三，新城乡公所秉持着服务乡亲、便利乡亲为优先的精神，正月初四提早开工。而白天清运全乡的垃圾，2月14号为例行停收日，15号开始恢复正常时段清运。我们各位休假到今天啊，又要上工啊，非常的辛苦。过年这段期间，在新城乡的部分啊，不管在交通啊、各方居家啊的各方面呢、经历了重大的这个意外发生啊，实属哈、我们这个乡亲哈、大家对这个年大家都过得非常的安稳啊，非常的快乐啊。我想这个新城乡是一个大家庭，尤其是花莲的这个北大门，很多的事物啊，我们要替花莲县来做这个啊领头羊啊。所以各位今天啊，不管在工作上面的时候啊，要注意安全啊，行车的时候，司机在开车的时候要注意转弯的时候，车辆等等，路边的行人等等啊，绝对不要任何的意外发生啊。我想各位都是老司机的啊，我们各位同仁对自己的工作的职掌都能够呢啊有条不紊的来给它完成。那今天是本所哈，这个清洁队这个开工啊，我要在这边祈醒我们新的一年，大家对自己的工作上还是要秉持过去这样的原则啊，把自己的工作分内的工作呢也要做好，然后发挥团队的精神以外啊，不管在工作上的安全上面呢、公安上面等等各方面呢、大家都要呢有一个要拿这个分寸啊，所以在这个新的一年还是要祈醒大家，以及为新乡共同来打拼啊。乡长何礼台亲自前往清洁队，勉励队员们也借此机会巡视清洁队部，与队长张玉耀探讨许多规划，更代表全乡的乡亲表达感谢之意。乡长何礼台表示，虽然乡亲的假期尚未结束，工人员秉持着乡亲优先的服务精神，服务乡亲清运垃圾以及回收，维持全乡的居家环境整洁。到队部看到每个队员们精神抖擞，重视自己的工作团队，这正是新城乡成为幸福之乡的根基以及精神。更叮咛队员们，经过农历春节，垃圾量会非常的大，队员已主动协调乡亲，切勿急躁，并且注意自身的安全。再次祝福全体队员们以及全乡乡亲新年快乐！清洁队赞不赞？赞！我喊清洁队喊加油啊！清洁队加油！清洁队加油！清洁队加油！记者邱宏毅，新闻报道。